你去何处了？为何不带上佳玉？孩儿总听夫君说，过去娘亲常常在那片树林里走丢，就觉得玄妙。今日偷偷去了，果然孩儿也走丢了。夫君，孩儿还碰上一个蛇妖，险些被害，幸好有这位姐姐救了我。以后不准自己乱跑了。多谢姑娘出手相救。也没什么的。不知君上是？我家君上是天族太子夜华。太子殿下，妙卿叩见太子殿下。无需多礼。妙卿的大哥是东海的水君。原来是妙卿公主。既然公主救了阿里一命，本君自然得还上这个人情。不知公主可有什么心愿吗？妙卿一直仰慕太子殿下的威名，今日相见，真是三生有幸。若说妙卿有什么心愿的话，妙卿只想能够留在太子殿下身边。留在我身边？你想嫁给我，夫君？哦，不，小殿下不要误会。妙卿知道自己只是一个东海的公主，不能入洗梧宫。妙卿只想能留在这个草屋，等到殿下带着小天孙过来住的时候，妙卿可以给你们洗衣做饭。妙卿公主，以你的身份做这些总不妥。况且如今是本君要还你一个心愿，没道理反倒让你来服侍我们父子。这是妙卿的一个心愿，希望太子殿下能够成全。夫君。公主当真只有这么个心愿？那就以10日为期吧。10日一过，你便走吧。哎，君上。怎么？妙卿遵君上旨意。夫君，我不喜欢那个姐姐，你不要让她留下来。她分明是想代替娘亲的位置。好了，妙卿公主对你有救命之恩，为父既已承诺给她一个心愿，就不会食言。夫君，你说过娘亲就快要回来了，你这样做，娘亲回来会生气的。够了。阿离，你娘亲她不会回来了。为什么？夫君不是说只要结魄灯一直燃着，娘亲就会回来吗？结魄灯一灭，她不会回来了。怎么会灭？是天书没有照顾好吗？好了，下去。夫君，下去。君上息怒，小殿下也是思念娘娘心切。你们俩赶紧跟上，让她自己哭一会儿就好了。是。小天孙，小殿下，小殿下，小殿下，跑慢小点！天孙怎么了？和君上起了口舌之争，别摔着了。公主还是不要进去了。君上正在气头上，不希望有人打扰。小殿下，蜻蜓，夫君一定是骗我的，对不对？阿离等了娘亲300年，娘亲一定会回来的，对不对？怎么回事啊？君上怎么会说结魄灯灭了？还不是因为青丘那个白凤九，儿心太重，化身素锦娘娘盗走了结魄灯，弄灭了灯火。你想想，她是青丘的帝姬，是白浅的侄女，又有东华帝君的情分，所以君上也不能把她怎么样，也就只能如此算了。君上和小天孙可是等了300年啊！300年又如何？说实话，那灯也只能造出一个相似的人来。
又不是真的娘娘，灭了也有灭了的好处。姑姑，还回去了。嗯，还回去了。天族可有怪罪于你啊？三殿下帮我求了情。那便好，也没枉费你在天上混了这么久。过几日呢，我要去一趟东海，回来的时候再去一下四哥府上。你在这青丘好好待着，不要再给我惹祸了。姑姑去东海做什么？东海水君呀，喜得一子，这不是刚给我发了喜帖吗？让我去喝喜酒。可是姑姑从来不喜欢这种应酬宴会的，为什么东海水君这次命这么好，竟能请得动姑姑啊？通常呢，我是不爱凑这种热闹的。但是当年阿娘生我的时候难产，幸得水君家的稳婆帮忙，让阿娘少吃了不少苦头。这次人家请我又是喜事，我也不好意思忘恩负义吧。米谷，哎，少殿下你回来了，我还以为你要在天上被关个30-50年呢。都是你出的馊主意。姑姑有什么吩咐？去池塘里捞一颗最大的夜明珠给我。姑姑又要送礼啊？你又知道？这青丘谁不知道？姑姑最喜欢送夜明珠了，按仙位的高低和姑姑当天心情的好坏，决定送大的还是小的。昔日胡帝住在这洞里的时候，池塘里的夜明珠还多着呢，现在都快见底了呢。别说了，快去捞吧。好，我的败家姑姑。那东海水君呐，不过给儿子准备个满月宴，凌霄殿上的朝会就连着几日告假。是啊，不就是一个酒宴而已，何须如此大费周章？哎，各位仙友，难道你们有所不知吗？东海夜宴，青丘这位姑姑也要去啊。这位姑姑患有眼疾，见不得强光。可这东海龙宫的珊瑚琉璃瓦过于璀璨和刺眼，所以啊，这东海水君呐，正忙着满天满地的寻找青杏草，给它编织成毡子，去挡了这些过于强亮的东西。真君口中的姑姑，可是白纸帝君膝下的妖女白浅上神。不错，在这四海八荒啊，只有这一位女上神，能够值得你我尊称其为姑姑。是啊，能够一睹姑姑的容颜，实属不易啊。所以在下已经备好了贡品，鲜桃花润颜膏。要是能够博得姑姑的喜爱，实在是荣幸之至啊！是，不就是与太子殿下定亲的那位上神吗？300年前，天君亲自定下了这门亲，我就以为能喝上太子殿下的喜酒，没想到这300年来，从未有任何两人喜结连理的传闻呐。哎，没错没错，殿下虽然有个儿子，可正妃之位一直虚位以待。那白浅上神自从出生以来，就一直待在青丘之谷，就是谁的帖子也没能将他请出来。这两位上神，可是连面都没见过。是啊，你说这男未婚女未嫁的，两人也都不着急，倒也是个奇事儿啊。这确实奇怪啊。不过东海水君好有福气啊，姑姑几万年不曾出青丘，如今却让他请了去，实在太有面子了。面子倒是极有面子的一件事，不过东海水君近几日也是十分的烦心呐。他未曾料到姑姑接了帖子，居然来赴宴，而且之前也请了北海水君。昨日殿下领了小天孙来逛东荒，顺道也要来赴宴。到时候他们3位在宴会上碰见，这东海水君现在也是胆战心惊，不知道在宴会上到底会闯出什么乱子呢？啊？哎，青丘的那位姑姑是谁呀？她和夜华君、北海水君曾结下了梁子吗？你还小，可能不知道这件事。在天界与异界那场大战之前呢，姑姑曾与天君膝下的二皇子
定有婚约。这本是一桩门当户对的好姻缘，可不知道后来为什么，桑吉却看上了姑姑身边的一个婢女，还死活的要和她退婚呢。北海水君宁愿得罪白纸帝君，也要和姑姑的婢女成亲。那婢女是何等的风姿啊！本君呐，倒是见过那位女子。当初二皇子亲自挽着她，跪在天君的跟前，为她讨个名分。那的确是个不可多得的美人呐。不过比起白纸帝君家的那位姑娘，还差得远啊。本君虽未曾见过那位姑娘，但是听闻姑姑神似其母，比其母倒还要美上3分呐。小老儿倒是有幸见过姑姑一面呢。当时啊，小老儿正是天君座下一个小童子，陪着天后娘娘到折颜上神那儿看桃花，正巧看见姑姑在那桃树枝上翩翩起舞啊。因为离得远，只看到那灼灼的桃花间的大片红衣，那情景甚是曼妙，甚是曼妙啊！如此倾城佳人也会被退婚，天意真是难测呀！哎，是啊，兴许正是如此，姑姑才不愿意离开这青丘之地呀。真是天意难测呀！是啊，对。你吓我一跳！你呀，真是唯恐天下不乱，哪儿都有你。还好我不用娶你。你要钱，我还不嫁你。为父接到了东海水君的帖子，你想不想去东海看看？不想。那为父自己去了。夫君要将阿离一个人丢在这里吗？这是你的选择。那阿离去就是了。君上，今日就是第10日了。你可以走了。君上今日不是要去家兄的东海吗？妙心可以为你带路。不必了。思密亚，我等你好几天都睡不着觉，你终于来了。小殿下，走，我们进去说。哎，小殿下，小殿下，谷里都是姑姑贵重的东西，外人是万万不可进入的，尤其是天族。哦，实在抱歉啊，思密星君，无力洞确实有不能让外人进出的规矩。那无妨，既然是接小殿下去报恩的，进不进去都一样。只是小殿下是否需要准备准备？这一去恐怕要2个月的光景啊。2个月？正是。尼古啊，你说这次东海的宴会有什么法子能避过去？避不开啊，欠债还钱，欠人情，当然用人情还呗。就算姑姑有再大的本事，也是要还的。阴阳怪气，谁招你了？没什么。我的夜明珠呢？啊？对，夜明珠，姑姑，这是池塘里最大的那颗。对了，米谷，我跟你要一样东西吧。什么？我想要一只你那个树芽子。东海路途遥远，万一我要是迷了路，还可以靠着它走出来。对，迷谷的树枝能指路，最适合姑姑这种爱迷路的上神了。你看起来怪怪的。没有啊，迷谷每日都怪怪的。姑姑这就要去东海了。对了，我回来的时候顺便去一趟北荒四哥那里。你和凤九好好看着狐狸洞，不要起口舌之争。哦，四叔最近确实在北荒，他说碧芳鸟闹脾气回去了，自己去找碧芳鸟了。这你也信啊？四哥每次被折颜惹恼了，用的都是这个借口。算算，光我醒来这300年，碧芳鸟跑了有10几趟了吧？还是姑姑英明。小殿下这报恩，要报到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啊？那是帝君。
正是帝君。帝君是做错了什么得罪天君，才被贬到凡间来的吗？怎么能够？是他自己要求来历劫的。历劫？帝君将在这凡间历劫60年，小心想着，若是小殿下要报恩，这便是最好的时机。怎么报？早替你想好了。你带我来这后宫做什么呀？那是谁啊？帝君在凡间要当皇帝啊，小仙就将你安排在后宫。那位便是你日后用来报恩的身份。这贵人稍后会落入这池塘，受寒后大病一场，药石罔极，香消玉损。你便趁此续写他的故事，从此你在凡间就是陈贵人了。那么可怜啊？也不可怜。自打他入宫见过2次皇帝后，就再没机会侍寝了。在宫中过这样的日子，早离开早解脱呀。那如果我成为陈贵人的话，我该如何去报恩啊？见机行事喽！快，就是此时！快快快快！都是庸医，来看一眼，随便开个方子就把我们打发了，这是欺负我们家娘娘不受宠吗？算了，不用理他们了。你下去吧，我乏了。是。小殿下，你来啦！来看看你能否适应这宫中的规矩啊？我以前在太晨宫待过，这里也差不多。况且我每日按照运部上所说的不停地咳血，所以也不用跟任何人打交道。这病到了开春，自然也就好了。不过你额上这凤尾花倒是个麻烦了。很麻烦吗？我姑姑说这是天赐的，很美的。美是美，只是陈贵人额头上本来是没有胎记的，凭空长出这么朵花来，恐遭人非议哦。会吗？陛下何时才会见我呢？御医说，娘娘的身子已经好得差不多了，奴婢也将此事禀了上去。娘娘放心，只要陛下见着娘娘的牌子，总会想起来的。那是谁？那好像是陈贵人。陈贵人？没错，就是陈贵人。听说她腊月时落了水，一病不起，这才刚能下床。哦，就是那个入宫后仅被陛下传去侍寝过2次的陈贵人。是啊，娘娘，你这是什么额间状，竟如此害人，还不速去洗掉？这是臣妾天生的。本宫为何不记得你额间有过这么个东西？回皇后娘娘，我家娘娘自从一场大病后，这额间就长出了凤尾花，御医也不知道是怎么来的，说是好东西呢。这么个刺目的胎记，怎么好？本宫瞧着就不舒服。娘娘，依我看，这是一朵妖花。这怎么可能是妖花呢？这分明就是我。分明是什么？分明就是我大病初愈后，恍若重生的印记。娘娘听陈贵人说的话，真是笑死臣妾了。这后宫中谁没有生过病，唯独她恍若重生，还多了个印记。好了，你这额间之物来得甚是蹊跷，在陛下那里就只能先拿掉你侍寝的牌子，以免这是什么妖恶之物连累了陛下。这分明就是随便找个理由，不让娘娘有侍寝的机会。连帝君的面都见不着，如何报恩呢？既然不能侍寝，那偶遇总可以吧？四书那些个话本上，皇帝不都是偶遇心上人的吗？越是身份卑微，越是喜欢。娘娘，您看奴婢做什么？玉当，把你身上穿的这件宫女服也给我备一件。是。帝君，也不知道帝君在凡间的性情如何，好不好相处？
开口第一句要如何说才能让他记得我呢？绝不能像在天宫一般，对，要端庄，要有身为青丘帝姬的贵气和风范。陛下，皇后，陛下这是要去看贵妃。那臣妾就不耽搁陛下了。就这么走了？皇后娘娘，陈贵人，你穿着一身宫女的衣裳是要做什么？娘娘，见着陛下了吗？见不着也没什么，奴婢打听出陛下这些日子的行程，我们就追着陛下走，总会遇到的。皇后说让我不得离开邯郸院半步，这陛下，我是见不着了。图我要桃子？你以为我这10里桃林的桃子是四海八荒的人都能要的？上神说的是，因为我家内人害喜的缘故，成天吵着要吃桃子。不过这个时节，这桃花倒是处处开遍。要说这桃子，天上地下，恐怕只有上神这里才寻得到。所以桑吉斗胆，请上神赐几个仙桃，不多，几个就行。既然你都已经斗胆了，我也不能太为难你曾经的天族二皇子。毕竟我是长辈，你是晚辈。来，随我来吧。多谢上神。哎，不要谢我了，要谢就谢你自己的身份吧。我是看在你爹的面子上，才给你几个桃子的。一日间，姑姑跟小殿下多走。热闹了300年的狐狸洞，又冷清。北海娘娘求见姑姑。每年都来10几趟，不累啊？怎么，这次来连轿子都不下了，还做什么样子啊？我家娘娘有孕在身，不方便走动。等等，去，不见，别打扰我吃惊。娘娘，虽这青丘白浅是四海八荒敬重的女上神，我们北海也不差，何须来求见她？300年前，我做下这等错事，一直寝食难安，只待这心结解了，才能安生过日子。奴婢不懂，娘娘，我们还要赴宴东海，早些回去吧。待宴席过后，我再来一趟。小五啊，前几日北海水君和他的娘子来我这里赏了几枝桃花，他那娘子因为害喜的原因，整天吵着要吃桃。你也知道，这个时节天上地下除了我这里，哪里有桃子吃啊？他竟然都厚着脸皮跟我要了，我总不好意思不给吧。这桃林是上神的，桃子也是上神的，无需同我交代。你看你，脸都绿了，不就几个荜子桃吗？你给了人家荜子桃？怎么？看我给那蜜里调油的夫妻俩荜子桃，你还不好意思了？放心吧，那荜子桃只会让北海水君一家这几万年暂时添不了劳务而已，损不了他们多少福，也折不了我多少阴德的。其实啊，他添不添劳务，同我没有半点关系。那你跟他们两个在计较什么？我计较的是，若不是当初那个桑吉退了婚，也不会有后边那一堆麻烦事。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，你和我阿爹还给我定了这桩亲，这一来二去已经300年了，现在倒是越发尴尬了。是啊，天君这一家子人净爱说一些漂亮话，也不来找我和你爹讨论讨论你的婚期。如今夜华已经娶了素锦侧妃，恩宠圣容，还有了个小天孙，更是无心于你的婚事。可这事情这样拖下去也不是办法。天君将那婚事往那一摆，这四海八荒哪个再有心娶你，也不敢得罪天族啊。所幸我可不急着嫁出去。话不是这么说的，拖累至今，搞不好你又成为四海八荒的笑柄。不行，改日我得找你娘和你爹，好好商讨商讨此事。我一想到论辈分，他应该叫我一声姑姑；论年纪，
他该叫我一声老祖宗，我便狠不下心来，逼自己主动成全这桩婚事。算了，先不提天族那些混账东西。东海的寿宴，明日才开宴。今晚你在这儿歇一晚，明日再下海。正有此意。哦，你四哥要我替他特制了2壶酒，就埋在碧瑶池那棵树下面。你走的时候把它给挖出来，带去给你四哥。记住，千万别洒了，也别偷喝啊。什么酒不让我喝？这么小气，就你那点酒还不够装满我的小玉瓶。那酒你还真喝不得。如果你要喝的话，明天到我的纯阳洞去搬，搬得了多少就搬多少。好，万事都听上神的。这小茅屋风吹雨打太阳晒的，却仍能亭亭玉立，还收拾得如此干净。哲言倒是真上心，用它挖那2壶桃花醉喝喝，倒是正好。这桃花醉是要偷喝的，你那纯阳洞酒窖里的酒也是要搬走的，一样少不掉。说什么医术，这酿酒才是哲言的绝技。回太子殿下，东海就临着那位哲言上神的10里桃林，上了岸便是。夫君，10里桃林便是那个退隐3界、不问红尘、情趣优雅、品味比情趣更优雅的神秘上神的住处吗？论岁数，你得唤他一声老祖宗。我们要去拜见老祖宗吗？你该就寝了。哦，那夫君早些回来。你若习惯夜不归寝殿，娘亲会伤心的。阿离，我不是跟你说过，娘亲她不会。阿离明白，孩儿什么都听夫君的，只有这一点，孩儿自己有感觉。娘亲会回来。快去看看，是否已经将青杏草盖好了。姑姑的眼睛不大好，千万不要露出半点亮光来。是。妹妹。啊？你怎么一直守在这儿啊？我想见一见太子殿下。太子殿下，你竟也认识他？前些日子我正好救了小天孙，机缘巧合之下就见到了太子殿下。后来，我就用救命之恩做了恳求，在草屋里侍奉了太子殿下10日。还有这么巧的事儿啊？你不会是喜欢上太子殿下了吧？你可想好了？那洗梧宫可不是普通人能待的地方。正妃是青丘白浅，侧妃素锦也是昔日天君宠爱的天妃。有这2位在，那洗梧宫还能有你什么位置？那太子殿下日后是要接任天君的，怎么可能后宫只有2个女眷？况且，我只要能够留在太子殿下身边，做个婢女，我也心甘情愿。你真的想清楚了？听说几百年前，长海鲛人族叛乱的时候，长海的绿袖公主对太子殿下也是一见倾心，可最后连近身的机会都没有。你呢，姿色在绿袖之上，如今又有对小天孙的救命之恩，总会比他容易些。让为兄再想想。有主意了。什么？明日你在宴席上献舞一曲之后，我再恳求太子殿下见你一面，你就说为兄我逼迫你嫁给西海2皇子，再将那西海2皇子说成是纨绔子弟，苦苦哭诉一番。你对小天孙有救命之恩，我想太子殿下应该不会看你被如此逼迫，先做婢女，再想办法让他迷上你。这是贡品，鲜桃花润颜膏。明日你若能受众人瞩目，兴许便能成功，留在太子殿下身边了。多谢大哥。